安静啊！你看下边跑气不跑？你看下边跑气不跑啊？不跑不跑，反正我吹着都吹不动了。肯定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9点。水箱破了，之前上那个山的时候水箱破了，我给老夏打电话，老夏让我们把水箱拆下来，如果口子裂的不大的话，你用胶水把它粘一粘就行了。太冷了，天马上就要黑了，现在温度零下10几度呀。我们俩也是太为难了。等会儿我用柴暖把它吹吹，柴暖的温度很高。来猴，你先用。啊，对，把这个拆下去。它这一个都下来了。你这样你没法下去，我把它裁直，就把这个裁到这儿。水箱也破了，但是今天下午的时候，我们把水箱拆了。我让大家看一下，我用这个哥俩好把它粘了一下啊。看到没有？就这个位置破了，用哥俩好粘了粘。今天在车里边有这个柴暖，对着它吹一吹，明天干了就能装上了。这是老夏给我想的办法。现在车里边装了一个柴暖，就是我一根管在这儿，然后给瘦猴一根管。看着，我们俩车挨得很近啊。我下车都没法下的，他用一根柴暖管，忙活了半天还没有吃饭呢，也没有想到这个水箱会爆啊，真没想到。这在荒郊野外的只能吃点泡面，大碗泡面，凑合着吃吧。正在烧水。明天看装上之后漏不漏水，如果不漏水的话还好，如果再漏水的话，再漏防冻液的话，那就很麻烦了。我们的穿越可能要改变方向了，先去修车。一袋估计吃不饱啊。因为上次瘦猴开着车去撞到那个冰块上的时候，应该是把这个水箱磕破了，啊，没磕破，磕压着了，但是我没检查到，所以导致走在比较颠簸的一些路段上面，把它又磕破了。但没关系，只要能修复好就没事，还能直接走。路上磕磕碰碰也是在所难免的。今天也是没有办法了，环境在这儿摆着呢，我们在一个村子旁边。这个如果往县里边镇上去跑的话，可能需要再跑个50-60公里啊，没必要。自己能修好就修好，继续往前走，没有必要再往回头走了。就看这个水箱明天漏不漏水啊？明天见吧。哦。废话不说，开始干活。我吹这头，你按着那2个口，你看这跑气不跑？这个，安静啊！你看下边跑气不跑？你看下边跑气不跑啊？不跑不跑，反正我吹着都吹不动了。肯定不跑气，可以。昨天的时候，我这个水箱用这个哥俩好把它粘了粘。刚才吹了吹不跑气，这是老夏教给我的办法。今天把它装上之后才能准确的知道它漏气不漏气。没得气。回去。
水箱现在装上了，加了2瓶防冻液，加了2瓶，现在里边差不多满了，试一试，打着火试一试就知道了，排空气。修修补补，继续出发。水箱破了一个小洞，问题不大。看看在颠簸的路段，它那个哥俩好那个胶，它能不能裂开？如果不能裂开的话，那就完全没有问题了。如果裂开的话，那就还得粘，很麻烦，还得换水箱。售后我们俩也是做到不抛弃不放弃哈。其实为什么我们俩能够一块的走，就是因为在路上啊，无论遇到什么问题，2个人的心态能放好。第二个呢是，无论对方出现什么问题，不会放弃对方，不会放弃对方。这样在路上就互相照应，包括心态都会很好。头现在带的这个路呀，地图上都不显示，就是往大概的方向走，只要方向走对了，就能穿出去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9点。这一次不是彻底的完蛋了，这次是行李架彻底的完蛋了。这一路猴走的路线带着我往前走，这一路全都是这种很颠簸的炮弹坑。行李架在拉萨买的600块钱，颠坏了。我来找售后之前，在109国道就已经颠坏了。这个我焊了一次，现在跑偏了，跑到前面去了。我如果再往前继续开的话，就掉下来了。现在我们俩只能秉持着不抛弃不放弃的精神，把我的车上东西放到他的行李架上面，让他多拉点东西就行了啊！我爱他轰轰烈烈最疯狂，搞得好像情侣一样，是队友不是情侣啊。他行李架上面东西还是比较空的啊，不能比较空吧，反正有位置，能把我的一个行李箱放上就行了，那个是个主要的。就这几个东西，这3个、2个、2、3个。这啥？这个咋松了？好，这都是垃圾，垃圾啊！不可能。哎呀 ，OK， 很轻，太轻了。好。我的车现在好像头上没头发那种感觉，光秃秃的。所有的东西都移到猴的车上了，这么高。我的一个行李箱，还有一个桌椅板凳，还有坏了的行李架。能力越大，责任越大嘛。他的行李架比较结实一点，所以就先装他车上，拉出去再说吧。我们再往前走的路就是越来越颠簸，如果我一直装着这个的话，容易把我的车顶压坏了。好了，出发了，出发。从来不怨命运之错，不怕旅途多坎坷，向着那梦中的地方去，错了我也不悔过。人生本来苦恼一多，再多一次又如何？若没有分别痛苦时刻，你就不会珍惜我。前面是条河，我们的车必须要从这儿穿过去。
对面的路看到没有？那就是路。咱这是车呀，咱这不是船呀。啊，你不能拿50车当船开呀。咱这军舰，军舰。水陆两栖用。先上去，我上去看看吧。行，走上去看看也行。鱼，敢走不敢？可以。它是上面有一层下的雪化掉，有冻实，下边冰是实的。走快点行不行？这次要不你先走，你先走，你走吧，这老叫我先走。我搁绞盘后边得拉你。还是跟上次过冰一样，瘦猴开我的车，我开瘦猴的车。哇塞，哇塞！过了。行了，2辆车都过来了。我开猴的车，猴开我的车，都开过来了。